气流通过鼻与口经喉咙进入肺部，气道最狭窄的部位是软腭，在喉咙后方，完全与喉咙在同一个位置。如果软腭部位置较低或者较厚，就容易造成阻塞。当人清醒时，肌肉处于紧绷状态，保持气道的通畅。当你睡着的时候，肌肉处于放松状态，舌根压迫喉，导致气道过于狭窄。当气流经过狭窄处时，软腭部的悬雍垂与其周围的软组织发生震动，这就是我们平时说的打呼噜。超重、身体健康受损、鼻腔或者口腔内部结构异常等，都可以导致你睡眠时发出像锯木头一样的响声。胖的人由于有比较多的脂肪堆积在咽部，平躺着吸气时容易造成口咽壁塌陷，气道受压狭窄，